画面上可以看到，川普从白宫的住处走出来，穿着西装，打着蓝色的领带，脸上是特别戴上了口罩，对着记者比出了大拇指，也向镜头挥挥手，接着就搭上了陆战队1号前往医院。川普在确诊后，很快的出现了低烧、咳嗽、鼻塞等症状。白宫人员透露，一向注重健康的川普对此是非常的担心，因此决定采纳白宫医疗团队的建议，预防性的住院观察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